你好，我叫做心仪。今天我们要做一个基本的戏剧热身，叫做伸展释放。首先呢，我们的开始的姿势呢是一个最基本的姿势，就是双脚与肩同宽，手放在身体的旁边，身体放松站直。接下来呢，我们会将手伸往上伸，身体拉直，像在伸懒腰一样，但是就保持这个姿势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呢在往下释放的一刻，会用腹部发出一声很大的哈，由此来帮助热身一下你的声带、腹部还有身体伸展的这个力量。我们接下来呢会做这个动作4遍，然后我们会做一个特别的环绕的一个方式。准备好了吗？好，伸展释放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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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现在我们要做一个环绕的伸展释放哈。